崽子吼起来了，这是要让老娘准备夜宵了。一晚上3餐夜宵，3个小时一次，基本吃饱了就睡，偶尔也有折磨老娘2、3个小时不睡觉的，人家不睡，为娘也只能陪着。不过好在现在基本已经调整过来了，吃饱了就自己入睡。最近老是刷到这句话，在家带孩子的是幸福的，但并不快乐。我感觉这话也不全对，应该说有时欢喜有时忧吧。当被理解的时候，当看到孩子笑容满面健康成长的时候，那是幸福快乐的。宝宝吃完了奶，给他拍拍嗝，这时候他已经睡着了。最近都没有喂母乳，因为宝宝的黄疸一直持续不怎么降，所以就停了几天母乳，喂奶粉。刚好这几天我比较上火，牙龈肿痛，喉咙咽喉痛，还有点低烧。喂母乳的话怕传染给宝宝，所以只能起来泡奶粉了。在我看来，熬夜泡奶带娃都不是最痛苦的，最痛苦的是剖腹产了以后想咳嗽。应该剖腹产的姐妹都知道，咳嗽和笑是对于剖腹产的姐妹来说，这2样是最痛的。每次一想咳嗽就赶紧憋回去。好了，姐妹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哦，拜拜。喉咙已经说不出话来了，晚安。